改一个啊，改一个。反握的杠铃划船，它会刺激什么地方多一些呢？反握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来我们握反握。首先给大家讲一下刺激的部位啊，来抬起来，抬起来，做预备姿势。对，反握以后大家可以看到，因为我们在握反握以后，所以动作的全程我的肘关节不再指向外侧，看到没有？它是指向，如果我是俯身位的话啊，肘关节是指向是你的后方的，所以在这个时候往回拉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时候往回拉的话呢，大臂会自然而然的贴近身体，所以这个时候肩伸的幅度会比较大一些，因此的话呢，的背阔发力感会更好啊，背阔发力感会更好一些。这是反握杠铃划船刺激的部位。正握杠铃划船的话呢，刺激中斜方要多一些。背对大家啊，正握杠铃划船刺激中斜方要多一些，反握的杠铃划船怎么样？刺激要背阔要更多一些，这是个刺激的部位问题，好吧？好，然后的话呢，来俯身下来以后，俯身下来，然后先别动。我问一下大家，有没有感觉做反握二头发力多的？有吗？有的话打个有字，好吧？做反握二头发力多的，反握能上大重量，分人啊，分人有对吧？但是反握二头发力多的，很多小伙伴感觉还是有的。反握手腕疼的啊，反握怕二头被拉断。这个划船大家不用担心拉断二头啊，但如果大家用正反握的握法拉硬拉的话呢，就得注意一下，因为硬拉的重量远远超过我们划船的重量啊。反握的话呢，拉不断二头的，这点大家可以放心。好，然后反握手腕疼的小伙伴，我们先给大家讲一下反握手腕疼。之前这个原理的话呢，大家跟那个老师在给大家讲这个手臂训练的时候，二头训练的时候，其实已经给大家讲过了。我们在反握这种直的杠铃杆的时候，看到没有？好，它是需要我的整个手臂外旋幅度怎么样比较大的，也就是说我的掌心要想握实这个杠铃，对吧？那么肘窝和掌心要都是在一个朝前的位置才会比较好。但如果大家会发现，哎，我现在外旋能力受限，可能会出现什么问题？可能会出现我的肘窝没有办法指向前面。我们握完杠铃以后是这样的。那在这种情况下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手腕现在明显有个被扭到、被瘪的感觉，看到没有？好，那这种情况下，我们练个二头，对吧？勉强还可以，因为练二头重量不大。但如果这种情况下，我要练划船的话呢，咔嚓刮个70-80公斤上去的话，那我的手腕压力就会非常的大。所以这是很多小伙伴会感觉做反握杠铃划船手腕不舒服的一个原因，都是因为我们外旋能力怎么样过弱导致的，好吧 ？OK， 然后的话呢，那么第二个来给大家讲一下我们在做俯身杠铃划船的时候，二头发力多怎么办？来，我给大家做一下示范吧。二头发力多有个很大的原因都是这样的，看了啊，都这么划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么划，二头发力肯定多。我做两种啊，你们可以看一下有啥区别，好吧？第一种，第二种，能看出区别吗？能不能看出区别？看出区别的话，可以把大家理解的区别打在公屏上面。好，我在做直播的时候，因为我在给大家讲干货的时候，我还是希望大家能够多动动脑子，跟我一块去思考这些问题。因为很多小伙伴其实今天我已经讲了1个小时了，咱直播间还有500多号小伙伴。如果说从一开始听到现在的小伙伴，你们肯定是怎么样？是又爱练又喜欢动脑子的。就是如果一些比较浮躁的粉丝早就已经划走了，因为他们就希望一上来我就告诉他们这个动作怎么做就完了。但是大家会发现这动作真的值钱吗？动作不值钱的，对吧？你的学动作，你们可以去网上面，真的你就搜一个那个健身，那动作刷1天都刷不完，在平台上面怎么刷都刷不完，各种各样动作都跟你们教的明明白白的，对吧？那我为什么要给大家讲这些呢？因为我希望大家在平时的时候，就是要带着怎么样聪明人，我觉得聪明人视角去练啊。那么而不是说把健身想象成一个纯体力活，我进健身房我就挥洒汗水，
释放我的精力，我就可以收获到我想要身材的。不是的，兄弟们，它也是一项艺术，就跟你们学钢琴、学音乐、学画画、学书法一样，你要侵入自己的情感，你要侵入自己的精力和脑力去思考，你才能够把字写得更好，写出自己的风格，包括想把画画怎么样画出有生命的感觉是一样的啊。所以的话，对，健身先健脑啊，健身先健脑，千万不要一上来就大重量一顿位移哑铃，那没有很大的意义，它很容易受伤的。我说哦，我看到了一个古惑仔说，一个肩胛主动后缩，一个顶住肩胛了，有那么一点点意思啊，但是我再做慢一些，我再给大家一个提示一下，好吧？大家来看一下有什么样的区别，看我手肘的一个角度，来看我手肘的一个角度。能看出来了吗？手肘的角度。如果还是刚才那个小技巧，刚才给大家讲正卧杠铃划船的时候，这个小技巧就教大家，它也是个多关节动作，对吧？所以先动哪，后动哪很重要。如果我们先曲肘作为驱动，哎，看到没有？最上方的时候，我的小臂垂直于地面吗？看到？小臂是倾斜的，看到没有？小臂并不垂直于地面。好，然后第二种怎么样？以肘带动手往后方去收缩。这种动作的末端，小臂是垂直于地面的，可以看得出来吗？可以的话打可以2个字啊。那这个时候可能会有小伙伴说了，老师这个小臂垂不垂直于地面有啥关系啊？别忘了，我拿的杠铃很沉的。它给我的阻力是往上的，是往下的，对吧？这个时候动作末端怎么样？小臂不垂直于地面，意味着我的手肘做了一个肘屈，意味着我做了一个这个动作。80公斤的杠铃，兄弟们，我做一个肘屈、弯举类的动作，你二头不发力，你能做出来吗？做不出来的。所以这个时候你的二头100%得发力啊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原理，所以所有的划船要想手臂发力少的话，动作的全程小臂垂直于地面。那么只要小臂垂直于地面，我们的曲肘幅度会比较少，更多的会动用到我们大肌群进行发力啊。小臂这一节的话呢，大家就想象它跟钩子一样，钩子这个杠铃就可以了啊。你不要去主动去发力它，好吧 ？OK。基普拉斯，哇，太喜欢动脑子了吧？基普拉斯问，背阔肌的功能是内旋，对吧？这又是个外旋，是不是有点冲突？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问题。对，没毛病啊。背阔肌的功能是外旋，但是的话呢，背阔肌的功能是内旋，但是大家不要忽略了，背阔肌除了内旋以外，还有2个功能，一个是内收，一个是肩伸。何为内收？大臂从侧边靠近身体。叫内收，何为肩伸？大臂从前往身体的后面走，叫肩伸。所以的话呢，我们在做划船类动作的时候，主要执行是背阔肌肩伸的一个功能啊，所以它就会很好的发上力。这大家能不能明白？能的话打能，好吧？现在有没有发现，我现在给大家讲2个动作，对吧？一个是正卧的杠铃划船，一个是反卧的杠铃划船。其实这2个动作是个非常非常基础类的动作啊。但是为什么很多小伙伴看了很多视频以后还是学不会啊，练不出效果？就是因为大家不懂健身这里面的底层的逻辑，所以不知道说这个动作按照我的身体比例，我应该做成什么样，才能够怎么样更加适合我自己。